养了一只什么都 OK 的小猫，一觉就过了是 OK 的，天塌没发工资只能吃玉米是 OK 的，搂着睡一晚上也是 OK 的，我胳膊都麻了，让他陪我工作是 OK 的，出门留温也是 OK 的，接他指甲刮刮乐，他虽无语但也是 OK 的，心情不好对我兜风是 OK 的，就算在吃饭也会过来陪我，我比饭重要是 OK 的，出门社交社恐主人躲得远远的，社牛他是 OK 的，粘人程度他是 OK 的，带孩子他是 OK 的，有耐心并不多，去北方看海也是 OK 的，听我和闺蜜八卦一晚上也不嫌烦，情绪价值是 OK 的，多少也是 OK 的，实际上私底下烟酒都来。我真的好爱我的小猫呀。